现在是在更换那个一丝口的深度是吗？哦，深度跟那个就是两边调频都可以。哦。你要说话，你在干什么？拆就不用了。啊，先拆螺丝，先把螺丝拆了。如果要跟调整一丝口的话。往外面也可以，是不是往外面的话就更深一点，然后往里面就更深一点？那我们出厂就按这个来吧。调螺丝是要那个直接用手转吗？单手拧，用单手，因为我们都会配工具的。哦，转一下就可以了，对吧？那个深浅是左右是调吗？调对中就是左右调嘛，调深浅就是前后调嘛。怎么调啊？到时候这样前后调，这里就是调那个前后调，就是这样按吗？对，调那个位置呢，就是切口的位置。嗯，两边对着嘛，然后往前往这边调，跟往后面调，就是调那个深浅部分，就是刀片的深浅。往前。往这边或者往后面就是调深浅部分。按这里吗？就一刀片就行了，因为这个现在沾了胶。哦，现在有这个胶在这里。哦。冷了它就移不动了，哦，热的时候就可以。那还要热？那什么时候会可以热啊？加热就是热了。你是说开机的时候吗？啊，开机的时候调不很危险的。再等它热了以后再关机嘛。哦，就把温度调上去之后再关机，才能左右动。好的。直接去。现在有胶一层胶吗？直接去动这个，哎呦，好烫，小心！直接去动这个左右这样调对吧？用手去动这个。对。就是可以不弄这个刀也行，就是前后调深浅可以不用再动这个刀。嗯。松这两颗螺丝。哦，深浅可以。这里可以调那个的。哦。可以前后移的。哦。但是你走左右调那个必须得要松这个螺丝。哦，就前后调可以动那两个螺丝。对。那两个螺丝一松它就可以往前往后。往前或者往后。哦，好，然后深浅是要调那个刀片的，是要把那个螺丝取下来的。对，好嘞，没别的要注意的了吧？没有，这个没有。好嘞。啊，这头就叫客户不要去动这头。这头不要动。主要调是调这个，这头是装刀片的，这个是装那个顶刀片的那个。这头不要动。这头可以调，这头能调的也就只有这里了吧？对。哦，这些都不要去动。对。好，调好以后就装回去行。